今天又一个传了好几十年，还有很多人相信的神话彻底破灭了。当地时间12月15日，以色列总理办公室发表了一项声明，说以色列内阁已经投票，批准了一项临时措施，我们允许人道援助物资过凯雷姆沙洛姆口岸，进入加沙。现在凯雷姆沙洛姆口岸外面已经有大批车队，看到这里是不是觉得挺意外的？之前不管是联合国，还是国际压力，甚至是美国，拼命叫以色列开口岸，放人道主义援助物资进加沙，当时他可是水米不进，就是这么一副铁石心肠，要把所有加沙人都赶尽杀绝的架势。之后因为哈马斯仗打得还行，给以军造成重大伤亡，大家才谈成了一个交换被扣押人员的协议，才有了一点人道主义救援物资进去。但持续了没几天，以色列找了个借口又重新开战，仗又打起来了。一直到现在，看到这里大家会不会觉得这是看着怎么有点怪，和以色列之前的风格实在太不符合了。我们再来看以色列总理办公室昨天发的声明，恐怕会更觉得奇怪，更觉得诡异。以色列内阁为什么突然通过这么一个决议呢？他讲了个非常奇怪的理由，大意是在今年11月，我们和哈马斯之间达成了一个停火协议，当时我们承诺每天要放200辆卡车进加沙，但是随着协议的执行，我们发现了一个大问题，拉法口岸的通信能力严重不足，每天最多只能过100辆，但我们以色列可从来都是重合同守信用的，所以这不够的100辆无论如何都得补上，所以就添了这个凯雷姆沙洛姆口岸。看到这里大家是不是有点感动？这个停火协议早就在12月1日就被以色列人撕毁了，大家都重新交火半个月了，被扣押人员也早就不换了，怎么以色列会这么讲诚信，突然想到这条，还发现之前的不足，非得要补上呢？之后不少人可能就会觉得有点怪，怎么在突然之间以色列就转性了，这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呢？我们只要把目光从巴勒斯坦地区移开，往南偏东方向快2000公里，就能找到答案。这两天也门周围的海面上可是热闹得很，从一艘名叫帕拉蒂欧姆3号的集装箱船说起，昨天早些时候它刚从亚丁湾进入红海，并从南往北航行，就在这里轮船上的人突然接到通知，立即掉头向南行驶，否则的话你们将遭到袭击。帕拉蒂欧姆3号的海员们决定不理他，继续往北开，没过多久一枚导弹击中轮船，之后是另一艘集装箱名叫阿拉尼亚号，情节和帕拉蒂欧姆3号几乎一模一样。他们为啥被导弹攻击？没过多久胡塞武装的声明出来了，这两艘船的目的地是以色列港口，之前我们早就声明过，所有的船都不许开往以色列的港口，直到加沙地带人民所需的食品和药品运抵。胡塞武装的声明里就提到了这两艘船，但美国驻扎在当地的中央司令部却说不对，除这两艘外还有第三艘船也被打了，名叫杰斯拉号，挂利比里亚国旗，经营的是一家德国公司，这家德国公司也证实了我们的船确实被袭击了，但对方用的是无人机，因为胡塞武装没讲这无人机谁放的就不知道了。在一天之内至少有3艘货轮因为运物资去以色列又不听胡塞武装的警告遭到袭击了，听从胡塞武装警告掉头航行的货轮有多少呢？不清楚，但数量肯定不小。之前胡塞武装扣押以色列人所拥有的商船，为什么胡塞武装能这么干呢？因为他们控制着曼德海峡。看到这里有人可能要说了，美国是海权国家，胡塞武装公开堵红海，这是对美国海权赤裸裸的挑战，美国连这都能忍，美国确实不想忍，但看来力不从心。这段时间美国在拼命拉人，说要为了红海的安全通行，想要和世界上其他国家的军舰一起组建一支海上特遣部队，但效果好像不怎么样。美国要澳大利亚向红海派一艘军舰过去，澳大利亚副总理兼国防部长马勒斯没答应，只是说正在考虑这一请求，又跑去找过德国，结果德国的态度是这种护航的破事。
对我们德国海军来说好像有点大材小用。还有一件搞笑事，他甚至还跑过来找过中国。消息传开后，连美国自己都觉得不合适。我们美国一边和南海、和菲律宾、日本等一堆国家找中国的麻烦，一边却要中国军舰在红海，为了美国的利益，和我们一起行动。这到底是哪个天才，才能想出这种主意来？美国自己就不能搞吗？他还真不敢，因为在几年前，他和沙特、阿联酋一起和胡塞武装交过手，当时他们的军舰一起在赫台达港外想要封锁住他，结果战绩凄惨，沙特、阿联酋分别被击沉一艘军舰，美国军舰死活不肯靠近，本来就在外面，之后又跑得飞快，所以才没事。这是之后美国军舰联合沙特、阿联酋的联合行动都不肯参加，红海太窄，闪避空间有限，要是因为胡塞武装抓去以色列的船，大家发生武装冲突，胡塞武装给美国军舰来个饱和攻击之类，击沉一艘或者几艘，美国这脸就丢大了，除亲自下场派出大军冲进也门和胡塞武装对打一场，就没别的路可走了。但如果这样的话，美国极力避免的中东战火岂不是扩大了？所以这口气必须忍。到这里就可以说，为啥以色列总理办公室为什么会莫名其妙的出这么一个声明了。如果胡塞武装真的把曼德海峡给封了，美国又无能为力的话，他经济真的承受不住了。以色列现在所占的地盘大约是 2.5 万平方公里，但人口快1000万人了，以色列的耕地面积有多少呢？2019年联合国粮农组织有个数据，说是570多万亩，人均 0.64 亩的样子，数量不行，质量还不怎么样。它是地中海式气候，夏天炎热干旱，冬天才会下雨。过去网上经常吹以色列，说它农业科技极其发达，所以农产品自给率高达 95%， 还向欧洲出口大量蔬菜、水果什么的，其实都是以色列之前制造的神话。它粮食自给率其实连 5% 都不到，蔬菜、水果现在这季节主要靠东南亚和南非、肯尼亚。所以胡塞武装如果把曼德海峡给封了，会造成什么结果？海上的至少多走十几天到二十天，蔬菜、水果可是很容易烂掉的，那就是大涨价。但只是小树，大树还在后头，像他这种小国家还是实现工业化的经济模式，基本是两头在外，一边进口资源和各种原材料，一边出口工业品，中间赚差价。以色列每年进出口额差不多1500亿美元，它一年 GDP 约5000亿美元，所以它的对外依存度超过了 30%， 加上进口有放大效应，还能拉住一部分经济，所以以色列的经济差不多有2500亿美元，和外贸是有关系的。结果胡塞这么一搞，对以色列来说事情就大了去了，所以他只能乖乖按照胡塞武装的条件，找个根本不上路子的借口，来保证加沙地带人民所需的食品和药品运抵，希望对方能高抬贵手。到这里大家应该差不多能看出，这件事从根本上来说，其实受损最大的绝不只是以色列，而是美国。美国是个海权国家，所以海权就是美国和他的小弟在海上想去哪就基本能去哪。如果有人敢对要道进行封堵，美国必须立即出手，直接用武力把对方干掉。如果干不掉呢，麻烦就来了，因为这说明他的霸权地位被动摇了。而且红海是什么地方？它是全球三大黄金水道之一，直接连着苏伊士运河，另两条是马六甲海峡和巴拿马运河。结果你连胡塞武装这些拖鞋党都搞不定，那你还当什么海上霸主呢？